几个啊？5个有吗？拉大一点了，8个都可能会赶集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的坐标是湖南省遂宁县。今天我们要盘的就是这台身后的这台纯进口的卡特 320D。你负责看，我负责干，请不要忘记给我点赞。那么这一台的情况呢，机主给我打电话，上午打电话说是现在无论做什么动作，它都会憋车熄火。大油门的话，一受力它就熄火了。那么首先，我们打开这边，机主现在还没来，我们先初步的观察一下这什么情况了啊。从这个位置看的话，这么大的黑烟，我估计还是线路问题造成的。所以这个车到底是什么样的毛病呢？我们等机主过来拿钥匙过来，我们再试机看一看老唐现在预测的对不对啊？我们稍后再盘它。几个啊？5个有吗？拉大一点了，8个都可能会赶集。再来。8个还勉强啊。好了，好了，连上家伙看一看。坏了，2路报警，动力换挡严重影响了。要帮这个电子阀报警，还有分配器上面有电子阀报警，2路电子阀报警，把这2个处理好应该就好了。这么多黑都是原来熏的，你看这都是很恐怖的，全部是原来新的，后来就换了就换了个新排气管了啊，也不洗一下，我还以为是这块引起的，但是也猜测也没错，就是这个电子阀出问题。哎呀，你这个线路有点恐怖啊！这个茶我估计不敢播了，只有重新拉线了。这段是这样的嘛？现在这个是板子出来嘛，2路线啊，到这个备用开关啊，2个备用开关，然后这里是压泵，这2路这样的过来的嘛。那咱们直接把这里端掉，直接断掉了，就是直接从这里拉过来。对，从这是板子这里，直接板子到压泵这里算了。色，橙色、白色，成败在此一举了。一开钥匙开了。好了，好了，板子没坏，反正没坏就好。又省钱又省时。线路是短路了，线路是短路了，现在有了嘛？现在这个有了，原来是报个6嘛。现在有了，加油，结果有反应。哎，走线，把线走好看。2条线，2条电缆。一条是压泵电子阀的，另一条是直线行走电子阀的。现在马上试车。好，启动。兄弟们，那么今天这个车的话，一共就花了几十块钱去镇上买了2条电缆过来拉上，所有故障就全部消除了。这个车如果换成黑心的师傅过来盘这个车的话，可能电脑板、电子阀可能一并都给你换掉，再给你拉2条线，故障也好了。所以老唐依旧是那个他，仍然开着他的那个破皮卡。这个车的性能好不好？我们看这个行走的速度也应该可以看得出来了吧。最后感谢大家的点赞，持续关注老唐的更新。老唐带你维修挖机，少踩坑，少避雷。